為了慶祝香港回歸25周年，湖南芒果 TV 平台、香港無線跨地域聯合製作重量級音樂節目《聲聲不息》，召集來自香港、內地的資深和新進歌手作出音樂交流。而有網民在討論區發起投票，投最有代表性10首廣東歌，第10首 Beyond《光輝歲月》。9首謝安琪《喜帖街》，第8首吳彥芳《夕陽之歌》，第7首張國榮《追》，第6首譚詠麟《愛情陷阱》，第5首張學友《愛是永恆》，第4首罗大佑蒋志光《皇后大道东》，第3首许冠杰《半斤八两》，第2首罗文《狮子山下》，第1首 Beyond《海阔天空》。Oh,